这一题，好、哦，题目漏漏等，你们就自己先看过去了。他主要是要问重百是多少，对不对？他说这个包装是 0.5 克，那请问碳酸钙含有多少？那我们来现在了解一下，碳酸钙 CaCO3， 钙原子量是40，碳是12，氧是16，有3颗，所以全部的原子量加起来就是分子量100。同学，100没有单位，但是请你加个单位，一摩就是100克，碳酸钙一摩就是100克。对不对？那100克里面钙是不是占了40克？我也可以告诉你啊，钙40克，碳酸钙是几克？不就是100克吗？所以同学，钙40克，碳酸钙是100克。今天题目讲了，里面的钙是180毫克，所以请问碳酸钙有几克啊？这个比例是一样的啊，所以你这个 x 就可以算出来是450毫克，交叉相乘就可以算出来了，可以吗？好，再来，题目问你的是每一个包装。它每一个包装是 0.5 克，对不对？那我的钙是450毫克，就是 0.45 克，对不对？全部分之 0.45 溶值算乘上 100%， 算出来就是重量百分浓度，可以吗？所以这样子，像这一题的话，它是考试的常客啦，齁，同学在段考或者是模拟考常常出现，所以这一题就一定要把它得分，可以吗？这个我在课堂上也跟同学讲过，每次考试上课我都会讲这一题，所以同学这一题请你务必要会。理化早师长，成绩一定赞。讚